娶媳嫁女，要有着开疆鱼才能款待贵客。一大早就有远道而来的食客，早早地守在江边，等着购买开疆鱼，讨个年年有余的好彩头。好，这个大不大？大。大。这个鲤鱼。太好玩了！这刚捞上。今年开疆鱼的第一条鱼王。开疆第一天的收获让渔民们欣喜，鲤鱼、鲫鱼、鲟鱼、河鱼、虫虫鱼、黄蛤鱼、花鲫鱼，从一两斤到四五十斤的野生鱼，不论大小，一上岸就被抢购一空。扁花、蛤鱼，好，这鲫鱼只要是你打上来，你就给我送过来。好嘞。这个定下了啊，定下了，定下了。那个有鱼就给你们说。好好好，好，好嘞，再见，再见。鸭绿江的渔业资源非常丰富，鸭绿江地处在冷水型鱼类和温暖带鱼类交汇处，在鱼类的地理分布中，是生物多样性最典型的一条生态河流。据一项渔业资源调查显示，鸭绿江里有经济价值和研究价值的渔业生物。